2018亚运开幕烟火意外引发火势，傻眼事在亦庄，开幕烟火引火灾。印尼相隔56年再度举办亚运，傻眼状况却不断传出，连今天晚上开幕典礼释放的烟火都意外引发火灾，闹事在天亦庄。雅加达亚运今天在主场馆格罗拉彭卡诺体育场举行开幕典礼，当地时间晚上7点的开幕典礼就先释放过烟火，约9点释放典礼尾声的另批烟火，不料却引发火势。联合报采访团摄影记者陈正兴，开幕典礼正在临近格罗拉彭卡诺体育场的苏丹公寓顶楼，不料除捕捉到烟火绚烂画面及狙击手就位场景，还意外捕捉到火灾情形。陈正兴表示，火势是在倒数第2批烟火释放后突然窜出，在顶楼的狙击手无线电立刻有消息，相关单位已赶往灭火，但火势在他离开时仍未扑灭。雅加达亚运状况不断，今天中华体操队已到主场馆，却于器材还没准备妥当，官网时常当机。女排明天就要开战，今天下午赛程仍没上线，晚上才出现在官网页面，接驳车没有时刻表，更让各代表团怨声连连。据港选手村也传漏水灾情，明天各赛程登场将是大会更大考验。2018雅加达巨港亚运今晚举行开幕式，表演活动中穿插烟火秀，没想到在主场馆旁的树木突然起火，现场军方人员立刻请求支援，这也成为今年亚运开幕式场外的小插曲。今年亚运开幕式在雅加达的市中心的格罗拉彭卡诺体育场 Jalora Bangkono Stadium 举行，开场秀由虚拟结合现实的影片揭开序幕。印尼总统佐科威 Joko Widodo 先在影片中现身，戴上安全帽，骑主机车穿越印尼大街小巷，甚至不忘下车帮忙学童指挥交通，颇有自嘲印尼令人诟病的严重塞车问题意味，却也展现了印尼人的幽默感与包容。在表演节目中，也有穿插亮丽的烟火秀，除环境360度的火树名花，也有金色与鲜红色的烟火从场馆外激射天际，透过空拍机俯角画面，让夜晚的格罗拉彭卡诺体育场美不胜收，也获得众人惊叹。不过，释放烟火时，场馆外的树木起火，可能是火星引燃场馆外围树木，造成外围引发小规模火灾。现场驻守负责维安的印尼军方则立即通报请求支援。在火灾现场的目击者表示，火势至少燃烧了5至10分钟，在他们离开现场前，火势还未扑灭，不过火势不算太大。